各位，中国的人工智能的大模型 DeepSeek 呢，有识之士评论呢，这是一个国运级别的科技成果。可是呢，中国现在的那批老鼠过街人人喊打的这种公知，也有人出来又要酸了啊。那位说这谁呀？这是中国一个所谓的网红经济学家，叫宋清辉。在中国呢，有1000多万的粉丝。这个宋清辉是个什么人呢？宋清辉呢，活跃在中国的网络上啊，自称是经济学家。然后呢，是华为，他是这么说的：华为自动驾驶吹的牛太大了，与美国的技术相差很远。不知道后面如何收场。华为把鸿蒙吹得太大了，属于发展的初级阶段，与苹果、安卓根本无法相提并论，优劣难以判断啊！消费者不要受骗啊！不买华为的产品才是真正的爱国者。只有中国人自己带头不买华为产品，华为才会绞尽脑汁把产品卖给美国人，赚取大量美元的同时，还会想方设法的突破美国国家设置的技术封锁不像现在这样被美国卡脖子。你说这家伙他妈阴阳怪气的，就这么个货啊！还说董宇辉是一介小商人，装文化人，就是为了赚你的钱啊！这家伙呢，这个把中国的网友呢给气得不轻啊！就有人接了他的老底儿啊，是吧？所谓的著名经济学家，在全国网友的集体质疑中，在官方媒体的入场打假下，他终于承认自己是个三无经济学家，头衔是自封的啊，还是个骗子。各位啊，官媒调查之后，这个逻辑怪异抹黑华为，批中赞这个是赞美美国、日本日发文章平均38篇的勤奋的发帖小达人罕见的是这个没脸了疯狂的删帖，这是认怂了。就这个宋清辉说是在网上入道7年多，纵横中国的各大互联网平台，以出格的言论博出位这个自称是著名的经济学家，也成了各大活动的座上宾。原来现了原形，只是个冒牌货呀！是宋清辉学历造假，而且骨气全无，是吧？那个自我包装骗那么多人那么久，是吧？还能够吃上好些年衣食无忧的公知饭，就说明什么呀？说明中国的这个就是网民里头一批这个所谓的精美分子呀、精日分子呀，这个比例按照14亿人的基数还是很惊人的，很惊人的，是吧？这个宋清辉打着不买华为是真正的爱国每当中华民族遭遇困难的时候，帮助最大的都是美国等一系列的无底线的言论出格，吸粉无数是吧？这宋清辉最终也被中国网友揭开了骗子的这种本色。说实在的这个宋清辉这种骗子仍然被揭穿了，仍然不耽误他当网红，活跃在中国的网络上。不过呢，在这样一个扭曲的家庭里面，他的儿子仅仅12岁就自己走了说这也是一个悲剧吧。不过呢，也不耽误这么一个
顽固的公知，现在又出来酸这个 DeepSeek 了，看见没有？ DeepSeek 的创始人梁文峰家乡迎来了大量的游客参观，不造神不崇拜才是一个正常的社会。好吧，有的这个网友呢就想起来了，这个英年早逝的中国军队的戴旭大校，他在若干年前对中国的这批精美的没有骨头的这帮知识分子就做了一个评价，当年可以说是字字珠玑呀。我们现在来回顾一下戴旭大校当年是怎么说这些人呢？而我们目前在我们国家智囊团里边的一些人，大部分都是来自于这个都是毕业于欧美。这些人后来在这边学了个什么呢？这本来这个我的发言是下午，结果后来听他们上午听了这个几十个人的发言，我实在忍不住了，我说你把我的发言调到上午，调过来了。他们讲了一大篇理论，就是我们目前中国今年09年可能会超过日本成为世界 GDP 第2，而这个再过10年可能超过美国成为 GDP 第1。到这个时候我们中国说话就算数了。讲了一上午全是这个，为了 GDP 我们中国要忍辱负重，跟什么人我们都不发生冲突，就什么事情我们都要忍下来。我说这是谁告诉你们的这个理论，说 GDP 强大了以后国家就强大了呢？后来我就拿个话筒拿过来了，我说 GDP 是大国的标志吗？1840年清朝的 GDP 是大英帝国的6倍，是世界的33%，世界的1/3，比整个美国加上欧洲的这个 GDP 大得多。我说那你的中国的清朝 GDP 这么大，你怎么不去把欧洲瓜分了呢？你怎么让人家瓜分了？所以你看，这是八国联军当时画的画，他们的海报。谁也没有把你的 GDP 把你这个100万大军当回事嘛？这是为什么呢？我们到了1894年甲午战争的时候，我们那时候已经被人家夺了50年，怎么样呢？我们的 GDP 还相当于日本的9倍，还比日本多得多。那你怎么不把日本打败，把这个领土收回来？我说你怎么办了？那些学者都不吭气儿，都不吭气。其中倒有一个人说。他说：“那你怎么解释？为什么今天美国的 GDP 占世界的1/3，美国就可以控制全世界？”我说：“你不问我也要跟你解释，为什么是这样？那是因为你看看那个 GDP 的构成是什么？不要光看 GDP 的数量，就像比2个人有钱一样，你有100万，我也有100万，但你那个100万怎么来的？你卖而卖，你卖出来的，那能叫钱吗？对不对？所以你要看那背后那个东西构成 GDP 的这个质量，它的结构是什么？”我说那你看看美国今天 GDP 是什么？太空产业、航空产业、船舶、机械制造、计算机、生物科技、农业，它的军事就是靠这些产业支撑的，正是这些产业支撑它的 GDP。日本也是啊，日本第2，汽车、电子，我们包括现在用那些相机，什么摄像机的全是日本的。就是俄罗斯，它的 GDP 目前也还是，虽然 GDP 只有中国的1半，但是哪个国家敢小看这个俄罗斯啊？清朝呢？清朝 GDP， 茶叶、蚕丝、瓷器等等。那个时候欧洲人家的 GDP 是什么呀？机器、大炮、军舰、工业产品。所以我后来给他得出个结论，我说战争是双方 GDP 质量的比较，不是 GDP 数量的比较。这也是他们画的画，八国联军画的，一个大拳头抵挡人家的大炮，抵挡人家的军舰，就是这样。所以说，我说中国的经济学家，我没指哪个人，你们也没有军事常识，也没有历史常识。当然说话说得很难听，就伤了一些人。刚才说了一个话，我说没有国防转化能力的 GDP 实际上就是狗的屁，这不是汉语翻译过来不就是这个翻译吗？谢谢。然后还有一句话也传开了，我只会卖地盖房子的当今中国经济其实就是一只纸老虎。看看我们今天的 GDP， 房地产、纺织品、烟酒、玩具，这些东西战争的时候都不能转化为国防力量。我们战争的时候总不能
拿着玩具背着酒瓶子上战场吗？那怎么办？那只能用我们的血肉筑成我们的长城。所以我们今天的这个战略产业已经全面的空心化。像上海和北京，这个我当时就写文章批判过，在我生生蓝言里面我就批判过。你像上海和北京这样的城市也去发展房地产，你是国家的高技术产业的城市，发展这个东西，这也是我的结论：肥大不等于强大，重量不等于力量。我们的经济学家，我也没有见到有一个像安道尔这样子具有全球视野，这是经济学家，连续写了一系列的书，并且是针对中国的书，石油战争、粮食危机、金融海啸。他把目前这个金融海啸比喻为一场新的鸦片战争，而且是针对中国的鸦片战争。这是一个美国人写的，是我们这些经济学家除了喊 GDP。跟了5700条，结果被他们删掉了。我当时得出的结论就是这样，我说我们的房地产已经完全失控，房地产市场已经成为国内的这个垄断资本和国际游资联合打劫中国人民财富的战场。现在很少有人去上升到这个高度去思考这个问题。国家一个正常的发展，这么多的大国，它这个正常的发展都是先发展工业化，当你有了钱有了东西，然后再用这些东西去发展房地产。房地产这个产业它不能扩张，你不能赚世界的钱。哪个国家的发展都是要用全世界的钱发展自己，而唯独我们这种发展模式是剥夺我们的工农，就先同意把你腿上的肉给你割掉，吃到你的肚子里，这怎么能可以长久呢？但是现在目前这个东西是已经控制不住。戴旭大校确实是走得早了呀，现在回望可以说是字字珠玑呀。不过呢，戴旭大校如果是在天有灵的话啊，如今的中国已经足以让他告慰了。好。Where are we? Where are we going? There. Where were we from? Okay. So where are we going? Okay. Beginilah potret kecanggihan keretanya China, guys. Bahkan tata jalannya ini adalah layar sentuh, guys.戴旭先生期望的那个工业化的中国已经到来了啊！目前中国的造船能力，全世界占80%，是美国的几百倍。而美国现在出口的前10样的物品里边，几乎有6、7样都是原始的能源产品。你们这个有一个固有的印象，你想错了吧？其实美国出口的前10的物资里边都是什么石油啊、天然气啊这些原材料产品。而中国呢，汽车的出口现在已经成为了世界第1了啊！戴旭先生可以安息了啊！中国的这些公知骗子们也扫到了历史的垃圾堆里边。现在中国网友的眼睛是雪亮的。
点个订阅，咱们下期再聊。